大家午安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时间密码，我是王志玉。今天我们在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是华信投顾的分析师林和彦，和彦哥你好。志玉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和彦。是我们来看到今天的台股哦，这个最后呢是最后一盘还拉上去哦，这个涨了74点，最后收在8849点。哇，这个和彦哥刚刚告诉我说这是两年来的新高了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两年来的新高。那今天行情一开始都是只是涨个十几点、20点，是为什么到最后一盘突然那么兴奋啊？因为今天是3月31号，嗯哼，正好是第一季的最后一天，是啊，所以摩台本身来讲，哦，不是，应该讲说全指股重新调整它的权重，嗯，所以在每一季3月、6月、9月、12月的最后一天、最后一盘，一定会有大量的一个全指股的一个调整啊，所以指数往往在这一天。尾盘、最后一盘都会有急拉的一个作用，嗯，可是比较可惜的是，今天量不够。对，这个量才800多亿。对，涨了70几点，又是两年来的新高，竟然只有800多亿啊！所以操作上你还是要有一些警觉性。当然，今天很多股票涨停板，我相信大家今天应该都很开心。那加上礼拜天总统府前的活动，哎，不容易啦，那么多人能够很平和的落幕，是啊，其实要对他们抱以高度的一个。掌声跟鼓励啦，因为能够把人带出来，这些小朋友啊，大学生能够把这么多人带上街道之后，又能够让他们很安全的回家啊，这个坦白说不容易。那能够平和的落幕，那就能够让股市回归到它基本面的部分，那这样大家在操作上比较不用一颗心忐忑不安，嗯啊，至少股票会比较敢爆，会比较敢爆。礼拜五美国股市开盘之后，又是一度涨了快150点，可是最后的结果。还是剩下涨58点。礼拜五欧洲也不错啊，因为欧盟区欧盟执委会发布3月份的经济信心指数，由2月份的101.2升到102.4，这是3年来的新高啊，所以代表欧洲市场其实信心还蛮坚定的啊，对于今年度的一个经济复苏啊，大家还是蛮有信心的，所以欧洲涨也带动美国股市大涨。可是美国股市上个礼拜啊，经常出现那种。开盘涨100多点，可是收盘又滑铁卢回到平盘。上礼拜这种情况已经出现2、3次了，所以上礼拜在节目里面，我特别跟大家谈到，我说道琼工业指数的部分，啊，这是目前支撑全世界的一个焦点。道琼感觉上好像在做头，可是他又不放弃攻击，因为他在高档区，所以高档区随时他有攻击的机会。可是每次涨100多点又打回，涨100多点又打回，包含礼拜五又涨100多点，收盘又打回来。好，所以本身来讲，它在多空大对决，在美国股市多空大对决的时候，这个对于全球股市来说啊，都要很小心注意。可是纳斯达克已经跌破了，啊，纳斯达克已经提前破平台了，啊，所以道琼16000点，这是一条不可破的防线，啊，这条不可破的防线，在光盘上你要务必特别注意道琼工业指数，记得16000绝对不会破，在道琼16000没破的时候，全球股市的多头都还有机会安心的攻。可是如果真的不慎16000跌破的话，你要小心哦啊，有些防御的动作该出来你还是要出来。那礼拜五的美国股市里面，你看美国道琼最后是涨58点，那 key 下面主要是涨石油类股啊，埃克森美孚，这是全世界最大的石油公司，涨了 1.5%， 壳牌也涨了 1.1%， 英国石油涨了 1.6%， 那中国石油涨了 1.2%， 所以石油股大涨啊，这是把美国股市给推高的一个推手啊，就是石油类股。反而科技股部分是比较弱的啊，不管是 Google、Priceline， 这个 Google 上礼拜我们看过 ，Google 已经从高点下来跌了100块美金了，然后 Priceline 是跌掉200块美金了，苹果是持平的啊。第一太阳能公司是跌了 1.5%， Tesla 是涨了 2.4%， Tesla 也从560哦，从260跌回到200块钱，这个跌幅也超过了20%。今天亚洲股市，亚股算最强了。啊，其他都是小涨而已。那亚股最强里面，我要提醒你的是一点是，除了大盘量不够以外，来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大盘的日线图，这是加权指数啊，最近这半年来的日线图，你可以看到高点的这些连线，已经好几度，一次、两次、三次、四次、五次，已经连续5次压在这条线上了。那这条线上跟今天的收盘价位置其实是蛮近的哦，啊，其实是蛮近的。所以这两天能不能过这个大压力关卡很重要。那要过这个大压力关，无非量一定要出来，啊，要过大压力关，量一定要出来。
如果量还是维持今天这种800多亿、700多亿的话，那要过关不容易啊、哦。所以在操作上，虽然说今天啊、哦、MSCI 调整权重啊、哦，让指数尾盘拉高，可是你还是要很小心，因为量并没有出来啊，量并没有出来。那但这个地方好的一点是，年报发布完了嘛？对，今天最后一天，对啊，所有不高兴的啊、不好的，在今天下午全部都会出来。紧接着明天开始进入4月1号啊，4月1号。愚人节啊，当然知道是愚人节，可是重点不是愚人节，重点是明天开始3月份的营收要开始发布了。那3月份营收发布，这是一个好消息，因为2月过年的关系，所以公休天数少了10天嘛，少了1/3，所以所有订单2月订单全部挤到3月份，所以3月份的营收应该是一个很亮丽的数字。所以在三月份营收亮丽数字的推动下，有利于多头的再推动。啊，有利于多头的再推动。可是我们刚讲到，指数如果量出不来的时候，指数空间有限。可是指数空间有限，个股又有营收的利多要发布，那会形成怎么样的情况？还是会回到个别股身上，懂什么？啊，还是要回到个别股身上。所以四月情况其实跟三月差不多啊，除非你做期指，你若不是做指数的人，不要受到指数的影响。重点摆在个股身上，好消息的你就安心做多，但重点是好消息的股票要在底部哦，你不要在高档，高档股票有时候发布利多啊，正好变成利多出境，啊，所以要做多不是不可以，就如同三月份我提醒你们的，三月份因为有年报发布，所以你的操作要平衡式的操作。什么叫平衡式操作？要做多的就买那种高获利、高成长、低本益比，尤其高给跌 day boy 啊，这种股票第一个安全，不怕它跌，可是随时利多一发布，它随时就会跑。那相反的，在不管是营收或年报发布的时候，有些股价在高档区的那个都是危险，尤其涨幅大、业绩差的、本益比高的、高档爆量的啊，所以四月份的行情，指数在高档区，量又不见了，所以指数空间，我个人估计。波动表现不大，重点又回到个别股身上。那回到个别股身上，道琼16000，你要特别注意啊、哦！所以在操作的时候一样，多空平衡。什么叫多空平衡？找那种业绩很好在底部买，找那种业绩很差股价在高档的逢高空，两边去平衡它。做得好，两边都可以赚钱啊！做得好，两边都可以赚钱。比如说，你看我们三月份空的股票，对不对？硕和770空的，770空的，3天时间而已，下来670补掉，670补掉，那没办法，因为3月28号就回补日了，啊，所以六百七补，哎、欸，3天也赚了100块钱呢。后来反弹上来之后，因为已经到最后回补日，没办法再补，没办法再空了。你看今天硕和3691硕和，今天还是跌啊，啊，最多跌到647。所以你看指数涨，硕和它还是继续跌给你看啊，这个证明了我刚刚所说的，现阶段操作，除非你做期指，否则不要受指数的影响，完全以个别股的行情啊，完全以个别股的状况，弱势的股票该退你要懂得退，那甚至于损失在康龙的尾败嘛，对不对？做股票不要跟他客气，有钱赚，你要勇于进场啊，有钱赚你要勇于进场，等你看上银也是啊。上银300块钱破趋势线空，空了之后下来，上个礼拜一上银281回补。我们在做什么动作？我在节目里面都会公开给你看，啊，我们是清楚啊，完全透明的。沙巴坡康能巴不在报，你看补完之后28/2049，今天上银间，导播我们看一下2049，今天上去了，对不对？295了。因为目前在发布月营收，有些营收数字估计会不错的，你不要去跟它硬碰啊，不要去跟它硬碰。上银本益比太高没有错，股泥炭7块贵，大概八块钱，在300块钱，本益比快40倍耶，本益比快40倍高啊，所以我们才会在300块钱空它嘛。可是下来之后，紧接着又要发布月报了，要发布月报，不要去跟它硬碰硬嘛，获利先补掉，等它拉上来，月报发布出来，如果说数字，不是完全如我们所预估的那么好，
到时候再做第二次的放空嘛。啊，所以操作股票你要很灵活啊，不要每次一买就舍不得卖啊，放空就舍不得补。你如果什么都舍不得，那最后就是套牢一条路嘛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看硕和上银补的也是很漂亮啊，有没有？啊，补的也是很漂亮啊，昂宝也是啊。昂宝第一次空332，第二次再加空325，丁礼拜三，上个礼拜三314，我在节目上面有讲，我们空单全数获利回补，结果补完之后，昂宝还跌到304。有些会员说跌到304，有些会员说林老师好可惜，我们不要补就好了，卖不探他追，我说不要这样想。做股票，咱是为了要赚钱，不管是做多还是放空，我们目的达到了，都应该鼓鼓掌，千万不要有那种舍不得的心态。你看今天昂宝，是不是335又回来了？你获利不补，又让它咬回来，不是很可惜？是不是？那昂宝也是一样啊，因为昂宝本身它是做电源供应的驱动 IC， 它的业绩这两年能够有比较大的成长，主要原因在于它有个大老板。有个大股东叫光宝，光宝跟台达电这两家公司是全世界数一数二，在电源供应上数一数二大的。那既然他有个大股东是光宝，是数一数二的等级，那么相对的电源供应的驱动 IC 一定是昂宝，是不是？所以在营收发布的时候，他大部分都会有利多，所以在营收要发布之前，不要跟他硬碰硬嘛。我们332空，325空，314把它补掉。这样也不错啊，北比是高了点没有错，等他营收发布完转弱的时候要空再来空就好了嘛，是不是？所以经常讲，我常常说，我让你做股票吼，只有对跟错啊，我们操作股票上只有对跟错，没有舍不得，没有舍不得这个字。如果你经常会有舍不得的心态，那不行哦，你要调整自己啊，要调整自己。那不然的话，最简单的方法。就让林和燕帮你嘛，是不是？如果你经常会患得患失，股票卖了，买了之后就舍不得卖，或者放空，舍不得回补，最简单的方法，让林和燕帮你。林和燕市场上少数极少数有办法多空都能够操作的人，有办法多空都能够顺势操作的人，而且我给大家承诺，任何股票带进一定带出，带你进一定会带你出。包含带你放空，也会带你回补。你看我们上礼拜空的股票还有这一档啊，对，旺九我就不急着补，为什么不急着补？因为业绩好烂哦，连赔三年，去年还赔一块钱，尤其头部做的那么大，破颈线，高档全部爆量套住了，所以这种股票我就不急着补。导播，我们看一下旺九6233，今天还是上不来嘛？有没有？还是19.3还是上不来嘛？所以有些股票该补不该补的判断这个很重要。今天不要领我扛起，深科也是头部做出来，连续两个跌停。那今天我们深科就先回补了。这是今天的讯号，这是今天盘中所有讯号。深科因为4月3号空单最后回补日所以全部回补等4月10号重新恢复信用交易，要空再来空。所以放空它有很多技巧性的东西有很多技巧性的东西，尤其当时间接近的时候，你不要把自己绑得太紧，提早补一补没关系，等恢复信用交易的时候，我们要空再来空就好了嘛。对，所以我说任何股票带进带你进，我一定会带你出带你进我一定会带你出，但我不是只是在做空而已，我是多空两边都有做的。我跟大家讲过，现阶段的操作现阶段的操作就是做平衡式的操作，放空是空笼在高档的股票，做多呢就是做底部的股票对，我们是多空都有做的。你看今天的讯号，对，这是今天给会员所有讯号，对不对？深科空单回补，敦泰今日又大涨4%，目前股价281，果然270以下都是买点，北比才11倍而已。做多的今天就涨停了，对不对？做空的跌下来获利回补，对，那做多的今天就涨停了。那敦泰大家就不陌生嘛，是不是？我一直操作敦泰，你们都知道敦泰
从200块钱在底部，就一直跟大家报告敦泰，一直鼓励你赶快买，赶快买，赶快买。林和燕的特色很鲜明啊，我做多的股票绝对都是基本面最好的，尤其股价在底部的。我不喜欢当那种追风少年，涨越高越喜欢追，我不要。那种有些基本面很好的，那可是股价已经涨很高的，我宁可不要。因为操作股票，你为了要赚钱嘛，可是相对的风险也有啊。上市柜有1400家，你不需要一直在跟人家追高，帮人家做换手嘛。有很多好公司股价在底部的，你多用点心下去找，你可以找得到。那些股票能够让你一波一波安心的赚，而且赚得很开心，甚至于档档都可以大赚。对，昂宝大家都很清楚嘛，从200、200一直推荐给你们，之后就一路飙上来了嘛，有没有？就一路飙上来嘛，飙到310，最近掉下来，啊，掉下来是怎么样？掉下来是给你机会啊！我跟大家讲过，炒作的股票，我只怕他不回而已，因为他如果不回，那我新参加的会员就只能追高而已，啊，所以他掉下来是一个很好机会。上个礼拜打回来270，就是可以让你捡便宜货时机嘛。你看它270，股泥炭24块，本比多少？11倍。IC 设计熊探金的公司呢？你看联发科，联发科赚20块钱，股价在400多，本比20几倍。刚刚看到昂宝嘛，对不对？昂宝赚12块钱，股价在300多，昂宝12块，才只是敦泰的一半而已啊，股价竟然比敦泰还高。那敦泰这种股票，只怕不压回，压回都是买啊，这没什么好讲的啊，这没什么好讲的。所以类似这样股票，你只要抓到，你只要掌握到，安心的买啊，否则让林和燕帮你。今天是3月份的最后一天啊，今天三月份的最后一天，我们有5的活动啊，今天最后一天啊，想要跟我们一起做的人，利用今天时间啊，跟我们联络。好，我们要先休息一下咯。那么广告回来了，就要请我们的和燕哥继续跟大家来谈他的选股秘诀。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王信杰老师亲自传授的波段转折交战秘籍破盘体验班来了。您进出股市总是多空不明，错失转折点，追高杀低吗？学会一身好功夫就能领先市场，早知道洽询专线02-7725-1377 7725-1377。消除痔疮第一步，不要坐太久，天天有蔬果，少辣少油炸，饭后走一走。记得服用正剂加味消痔丸，止血消肿，治便秘降火气。正剂加味消痔丸，对于我们这是创新的改变，即时互动，紧密相连，不同的观点，全新的视野。三立 Explore the Truth。STTnews.net 三立新闻网全新上线。防盗不用装铁窗，雷米顿防金属玻璃，雷米顿。玩游轮选对山腹旅游最重要，亚洲最大顶级豪华游轮14万吨海洋航行者号5月即将出发，丰富娱乐设施，轻松满足家庭团聚、社群联谊各类玩家，只有5月带您航行日本旅游。请洽全省山腹旅游。防盗不用装铁窗，雷米顿防金属玻璃，雷米顿。不同的观点，看见更多的角度；不同的产业，看到更多的机会；不同的人生，看见更多的勇气；不同的语言，看见更多的视野。三立全球财经，看见趋势的力量。两岸签订任何协议，攸关人民权益，必须立法监督。民进党过去6年提案108次，国民党每次都封杀。两岸协议立法监督。三立财经台台股盘后第一时间第一手消息解盘，周一至周五下午2点，时间密码给您不一样的台股解析。专业咨询0809-070-567 0809-070-567。哎，你感冒好几天了，较严重的感冒请用加强配方有鹿湾加强液，安全配方效果更好。有鹿湾加强液，精神好，气色更好。
回到时间密码，那么接下来请何彦哥继续跟大家分享的是接下来的选股秘诀。好的，我一直强调，我这二十年来带会员操作的心得，其实在带会员过程当中，我是一直在修正，一直在修正，修正到最后，重点讲的就是一个稳，啊，重点讲的是一个稳。股票市场比的是气场呢，什么气场？你有办法在股票市场上生存时间越久越长，你就能够赚越多，好，所以你要比气场，无非求的就是一个稳。所以我们做多的股票一定是高获利、高成长、低本益比，雄厚的公司，但咪低波波。我相信你只要跟我一样啊，秉持这样的原则，在股票市场上早晚你一定是大赢家，对吧？就像敦泰一样，啊，就像敦泰一样，最好的公司在底部开始做，你不赚钱都难呐，啊，这种做法不赚钱都难呐。对，这样一涨就是55%。今天敦泰还是又继续涨停，那敦泰今天涨停，本益比多少？也不过才12倍而已嘛，啊，所以这种股票只怕不压回，压回一样都是很好机会，你要自己掌握。中股票很多，你看我节目你会发现我的做法都是差不多的啊，都是一样的。这是宏硕，也是最好的公司，碳底在龟壳，股价在底部。对，讲完之后。是不是也是飙上来？哦，买标的，也是飙了一波上来。上礼拜压回，也是让你买的啊，赚20块钱，股价在230，本益比也是11倍啊。中股票只怕你不敢买而已啊，敢买都会赚。你看今天是不是一上来又是241啊？一涨就是7块半啊，一涨就是7块半。像中股票只怕不压回啊，压回都是很好的机会点，你要自己掌握。你看今天其他讯号。我们把今天的讯号大概看一遍。对，今天的讯号，华亚科，好，华亚科今天有消息，法人估计第一季能够赚到110亿，毛利提高到50%，EPS 1.91。今天华亚科有消息，啊，华亚科今天有消息，华亚科跟南科，今天南科一开到涨停板，对，华亚科预估啊第一季获利能够超过110亿，尤其华亚科下个月就是4月份。就要办理现金增资，上次已经公告过，现金增资的价格定在26.7，今天才23.8，26.7怎么办呢？啊，怎么办呢？所以接下来4月份，如果华亚科要办现金增资的话，除非他调整价格，我相信调整价格对公司来说是最笨的啦，因为价格如果一往下调的话，他能够收的钱就变少了，所以往往要办现金增资的。公司派都会极力的想办法把价格给拉高，因为拉高它才能够办的现金比较高啊，价格高收的钱就比较多，所以四月份它既然确定要办现金增资，华亚科你要特别注意。那华亚科法人圈间估计第一季 EPS 大概有1.91，这个获利创下历年来新高，尤其第四季1.88已经很了不起了哦。去年一整年3.66，也是公司成立以来最好的一年。那如果第一季1.91的话，几乎一季就把去年整年的获利超过一半了。所以依照这样的获利，尤其目前毛利率已经到50%，今年每股获利5块钱以上是轻而易举的。那今年如果至少能够赚5块钱以上的话，目前股价才23块钱，你说这种股票有什么风险？风险不大，只是说它股本稍微大了点，啊，股本稍微大了点，跑起来可能会比较慢一些。欸，可是因为它股本够大，也够活泼，所以它也是很热门的股票，很多人都在里面做当冲啊，很多人都在，所以你看它每天到收盘前都会打下来，为什么？因为当冲卖压打出来的啊，这很正常。那如果往往当天当冲卖压打出来的，那隔天很容易就会再开高啊，所以华亚科这个股票特别注意啊，你特别注意。那今天最后的一档股，今天另外一档股票啊，另外一个股票，胡联去年赚6.9。今日开高大涨4%，持股暴牢。胡联今天也是大涨的股票，啊，今天也是大涨的股票。今天大涨95块钱，给你股泥炭6.9，本益比13倍。记不记得之前汽车零件股在飙的时候，我特别做了一张表格给你们，我跟大家讲过，你要去比一比，从相同产业里面去找高获利低本益比的股票。对，当时提供给大家这份汽车零件股一览表，我把所有公司的获利列出来给你看，本益比算给你看，这里面只有两档
啊，我最看好的。来，今天财报发布出来了，大家都出来，你看哦，湖联赚6.9，股价在95，13倍，对不对？茂联赚7.2，跟它差不多。哎呦，股价来到160，它最高还到达190，北比22倍。那维生赚6块，股价来240几，北比40倍。还有另外一档广隆，广隆赚7块，股价在102，北比14倍。所以明显的这两只股票一样的获利，股价相对比较低，所以会怎么样？就会有补涨的机会嘛，懂什么？就会有补涨的机会嘛。不然你看茂联366，导播我们看一下茂联，看它日线，对，北比高是不是从高档194一路跌下来？有没有？二月份新春八骏马里面，我特别提供广隆，啊，当时在77块，推荐完之后，我们会员在这附近买进。你看广隆，导播我们看一下广隆，1537，哎，今天又大涨，快涨停。所以一只股票强，它不是没道理的。那或许短线一两天的强是没什么，那可能是因为市场上交易热络的关系。可是波段上，我们来看一下日线。对，广隆日线，你们是不是从80块一路涨，几乎都不回来？那相对我们再看一下3665的茂联，对，茂联是不是逆势下来了？那它反而不会下来，北比还很低哦，啊，北比还很低哦，这两只股票北比还很低哦，啊，所以汽车零件股这两支啊，你特别注意啊，你特别注意。四月份的操作技巧性还是很高，你操作不顺利的，啊，林德燕够意思，啊，林德燕够意思，就今天。是，好，那么非常谢谢何彦哥，谢谢。